超能炫小女孩在无限续粉的螺蛳粉店吃个自助，超多卤味豪华盛宴，续粉续到全场惊呆，这种什么体验？看看他一共吃了几碗粉吧。想吃螺蛳粉，咱们发现家里有都被我吃完了。正好听有人说他们推荐有一家是正宗柳州螺蛳粉，下次就可以扣个懒，带你们去看看怎么回事儿。走。一进门，这餐车上满满当当都是卤味儿。加2个炸蛋，这里有猪皮，再来一个大棒骨，然后最后来2个，一个鸭脚，一个鸡脚，一个这个兰花干，一个这个肠，这是啥呀？这个？哦，这个给我来2个，然后加个这个牛肉丸。看看这满满当当的，有没有你喜欢的呀？他们家连小料坛都是免费自助的。这个是他们柳州当地特色辣椒圈儿。妈呀，他们这还有这魔鬼辣呢！你们猜我到最后加了没有？汤是自助的就不说了，既然螺丝也是自助捞的，这一碗简直太豪横了。正宗的还是配起来有没有柳州的小伙伴现身说法一下，正不正宗？哇！我的妈呀！我是真没想到它这么好吃。这个粉儿的话爽光滑 Q 弹，免费的配菜加多了，直接就是在配菜里面找粉儿。他们家卤味是真的多，咱们先来个大棒骨吧。这个大棒骨上面全都是肉，卤的也刚刚好，不硬不柴。这大棒骨吃完还能吸骨髓呢，有没有跟我一样特别喜欢吸这个骨髓的姐妹？看看这金黄金黄的巧猪皮儿。这个猪皮它是炸的，吃起来就是脆脆的口感，然后浸满了汤汁，可有味儿了。咱这吃螺蛳粉也是混上这大铁盆的，真的很有市井气息。整个店里的装修也是很接地气儿。透过这个大铁盆感受这个螺蛳粉的温度，来上这一口，别提多香了。看看我加了这么多卤味儿，我都不知道先吃哪个好了。这个听说是他们柳州当地特色，那我不得尝尝。它叫豆腐酿，里面包的是芋头颗粒还有肉。口感就是面糊糊的，带着肉味儿，可香。吃了这么多年螺蛳粉，才知道正宗的螺蛳粉是不臭的，感觉天都塌了。有没有柳州的小宝告诉我这是不是真的呀？嘿嘿，既然他们家是免费续粉，那我就不客气喽。你好，再给我加份粉。看我发现了啥？他们竟然还有这个，这个是冰豆花，就里面的冰渣是你随便自助打的，豆花淡淡的豆香，配上红糖味的冰渣。太适合在一碗螺蛳粉之后用来解辣解热了。加粉来了，赶紧大吃一口。该说不说的，人家这正宗的就是跟我自己在家煮的不一样。这个兰花干本来是白色的，浸在汤汁里，直接给它一个大变身。这个兰花干给它浸满汤汁和红油，别提多香了。你看它这红油虽然红，但是它并不是特别辣，就是香。不过他们这还有让你辣哭的魔鬼辣，我是没用亲家，能吃辣的姐妹们可以尝试一下。这里还有我的最爱猪蹄儿呢，因为它都是炸过的，所以是虎皮状，吃起来口感的话就是脆，里面带着糯。看看这 Q 弹程度，满满的胶原蛋白，吸满汤汁，真的绝了。加的卤味太多了，我都差点忘了它的最佳搭档炸蛋，谁能拒绝在一碗螺蛳粉汤里淹死一个炸蛋呀？而且他们家能吃出来，不是预制蛋，都是那种现做的，还有蛋香味儿呢。这个螺丝里面的肉也是挺饱满的。你好，再给我加份粉。对，这个粉太好吃了，意犹未尽，我又加了一份。再来个肉腊肠，这可是我的麻辣烫必吃，没想到搭配螺蛳粉也是这么绝。有没有和我一样爱吃这种腊肠的小宝呀？甜甜的，他们家可不光是葱花香菜这些小料免费加，就连这个酸笋也是你可以随便无限加的。我每次加粉之后，他让我过去取粉，我都会挨着再加一遍小料。这个鸭脚也是骨皮的，就很轻松的能脱骨。再来一口大骨熬着的汤，香。好，再加份粉。他们这螺蛳粉好几种呢，我看有一个臭豆腐螺蛳粉，我来自制一个。这个牛肉丸我以为会像撒尿牛丸一样那种粉粉的，一下嘴那种筋道感给我惊住了。吃起来是很有肉感的那种丸子。螺蛳粉一定要趁热吃，看着冒着热气了没？大冬天的可太舒服了。每次加粉上来它都很热很烫，但是还是忍不住往嘴里送。鸡头白脸的吃了几块的有点烫，赶紧来点那个冰渣，一瞬间冰火两重天。这个冰渣放一会儿化出水就是小甜水了，也挺好喝。再来淹死一个炸蛋，他们家这个炸蛋是保证不用预制蛋加1赔10。确实能吃得出来，就是感觉刚炸出来没多久的，我感觉就直接吃都很香。你好，再加粉，再加。无法试试这个
有猪蹄儿没吃。他们家螺蛳粉太好吃了，加粉加的我都不好意思了，我都记不清这是第几碗粉了。我加粉加的那个后厨的大厨子出来看我，然后每次一加粉的，周围的人都在看我。这 Q 弹爽滑的粉再加上这么多卤味，那更下粉了。最主要的是他们新正宗的柳州螺蛳粉还能免费续粉，有这么多免费的小料。我是第一次来吃，我简直爱上了，以后我还会常来的，嘿嘿。最后这一碗跟他吃完，再喝点小冰渣，又是吃饱喝足、心满意足的一天呀。嘴别打了螺丝，我得慢慢吃喽，拜拜喽。